从演员转战歌手发片的陈妍希，她在台北举办了签唱会，好朋友郭采洁也到场来助阵。陈妍希也展现诚意她在现场演唱了2首新歌。但是从演员转为歌手，她似乎是有点紧张，而且现场的音效还出了点问题。 一袭身紫色小洋装，新专辑签唱会，陈妍希唱得相当投入，不过这音效却好像有点不太配合哦。 衬底的配乐居然快压过陈妍希的歌声，全台第3场也是台北第1场，陈妍希展现诚意，多唱1首新歌，只是音效落差让她不免有些尴尬。刚刚也有觉得后半段的那个声音有点太大，我几乎有一点听不太到自己的声音了，可能因为今天是第1次，之后一定会再做调整的啊，先给自己个75分，好不好？从演员首度转战歌手，陈妍希替自己打分数打得相当谦虚。不过签唱会吸引满满的人潮，可见她的高人气。好友郭采洁也来到场助阵。不过前阵子传出她跟导演未婚夫分手，转爱杨佑宁，陈妍希立刻替好友打抱不平。 他们2个的好朋友不就是我吗？那我没有去秘密的爆料啊，就是那个秘密爆料者到底是谁呢？就是这种很没有事实根据的爆料，其实对艺人是很伤害的。陈妍希力挺好友，而新专辑的 MV 也是靠着好人缘，找来张孝全跟杨佑宁当男主角，剧情都有亲密接触，引起话题，无非也是希望帮专辑冲出好成绩。记者沈建宏、张卓廷、叶恩生台北报道。